看到强烈台风巴威它的暴风半径现在呢已经扩大来到380公里这样的一个暴风半径了。那么很可能在根据中央气象署的一个最新的预报，强台巴威可能会在周六晚上到周晚上到周六从台湾的东北方的近海通过，那么又大又强的台风不排除我根据这个路径还可能会更加的靠近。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因为这个台风它呢这个强度很强，所以不管是风或是雨对台湾都会造成影响。那目前的评估在未来的路径呢是以在台湾的一个东北方的近海通过几率是最高的，但是也不排除未来当它在靠近的时候跟台湾的地形有交互的影响之下，不排除能够会更靠近。那么同时呢，气象署也公布了最新的一个状况，在各个小时各个城市的还有离岛120小时台风半径的一个侵袭的几率，可以看到包含了在苗栗以北地区、宜兰花莲地区，还有连江县都是在90%以上。另外还有在中部地区，还有呢也是有80%，以及南部的部分也有5到7成。好，所以可以看到这个台风呢，不只是台湾要做好准备，在日本的部分，日本气象厅也预估了，这是第9号台风巴威，将会在10号跟11号最靠近冲绳。所以在日本的部分呢，也表示也严正的呼吁，到时候可能会出现12公尺高的巨浪，还有也可能会有导致房屋倒塌这个猛烈的强风，也提醒日本在冲绳的民众要提早做好防台准备。而另外可以看到呢，在这个杜拜英文媒体海湾新闻是以怪兽这样的一个形容词来形容这个台风哦。美军联合台风警报中心最新的一个官网，你可以看到，根据它的一个图示，那巴威台风预计的时间点，预估会在台湾时间11号下午2点钟，从台湾的东北方的近海通过，距离台北大约只有100公里，到时候中心最大风速可能会达到每个小时194公里，相当于15级的强阵风。好，所以不管这个台风未来怎么走，那全台几乎都是会被笼罩的，而且风雨会非常的强，所以特别提醒，尤其是在台北、台中、宜兰、花莲、马祖离台风是最靠近，必须要严防这个强风豪雨。另外可以看到台东的富冈渔港，也可以看到呢，在兰屿也出现超高能见度的景象，能够看到距离大约112公里外，属于菲律宾最北边的一个亚米岛以及北岛，好，可以看到在这个台风的来之前，好，目前整个各地的状况。那么也可以看到，收到台风要来了，那么绿岛兰屿的交通船今天中午之后就停航了，封岛至少3天半。上午游客回到台湾，业者呢也赶快来搬货，把蔬果啦、鸡肉等等这些民生用物资要来运过去。还有一团中学的田径队在绿岛移地训练，现在被迫提早2天结束，而同时在恒春半岛也已经掀起至少2米的海浪，一大早呢吸引了不少冲浪客来飙浪。一大清早，多名游客杀到屏东满洲的沙滩上，享受冲浪刺激快感。大浪滔滔，一波接一波，拍打冲浪板画出利落弧线，浪高疑似高达2米。依据垦管处规定，禁止所有水上活动。台东富冈渔港货运业者把一箱箱蔬果、肉、鸡蛋等等民生物资火速送来船运，这都是因为到绿岛交通船8号中午以后到11号全天停驶3天半，大批游客也一早就起床搭船回本岛。一团中学田径队绿岛移地训练，因为台风来搅局，提早2天回程。岛那边我们要封岛啊，一定要提早，今天早上8点半。东流线小琉球交通船则是9号中午到11号全天停驶2天半。巴威台风看起来不好惹，过境恐怕带来狂风暴雨，民众出游计划被打乱，提早回程防台大作战。记者潘正雄夫人王淑红，台东屏东报道。好，来看到强台巴威，那么在周5、周6影响台湾这个时间点，那么现在呢，透过卫星云图看得更加的清楚。目前台风眼已经是十分的清晰。那么同时可以看到，在这个卫星云图上，网友说这个台风是台湾的3倍大，怎么会这么大颗？真的不会小到南部吗？感觉整个台湾都会遭殃。事实上包含了宜兰以北、宜花以及连江县，好，受到这个台风侵袭的几率都是90%以上。那么在天气特辑脸书上，专家也说了，不管未来
台风怎么走，全台几乎都会被笼罩，而且风雨很勇敢。尤其台北到台中、宜兰花莲、马祖离台风最靠近，要严防猛烈的风势。而且从明天下半天开始就会转西北了，走向开始会有一些这个改变。所以在数值预报、数值模式看起来逐渐收敛有共识，差异就是偏转的角度。那么这个偏转的角度将会影响到台风中心会是登陆或是擦边球走过。好，那你可以看到呢，这个也是1987年林恩台风以来最大的一个台风，等于说全台都是在7级笼罩在暴风圈之内，尤其是台中以北会笼罩在10级风当中，甚至呢，在这个也可以看到，在这个美军的预测最大的风速，当它靠近的时候、接近的时候、通过的时候15级风。另外，在台南北门的南鲲生，大家还记得吗？在2025年丹纳斯台风重创台南1周年，那么七股测站曾经测得16级的强风，南鲲生代天府总计有12只的牌楼都被吹倒，所以在这回也是要提醒大家，在这个台风来袭之前，一定要做好防台准备。同时，大家也关心了，会放假吗？好，这个北市府的气象团队预估哦，北市最靠近的时间呢，会是在周5晚间到周6。好，所以要等到时间近一点，才有办法依据这个台风的强度来做出决策。那么在周5、周6侵袭台湾，遇到了是分科考试，在招联会以及大考中心在上午拍板，把考试日期就直接移到下周1、2。不少的考生一大早来到文昌宫祈福，有人哀嚎说，第一次这么不想放假。而面对跨区硬是受影响的考生，教育部表示能够减负相关的证明，向大考中心来申请补助。台北文昌宫内一早聚集大批考生及家长，要为大学分科测验祈福应考顺利。强台8威周5、周6将侵袭台湾，强碰分科考试时间。招联会与大考中心8号上午9点拍板确定，将考试顺延到下周1、2举行。这也是分科测验首度因为台风延期，延后了2天，后续的成绩公布的日期、相关的这个志愿登记以及最后放榜的时间，也都会依序来顺延。不少考生哀嚎，直呼第一次这么不想放假，还有人早就规划好家庭旅游，考完试准备出国放松，考前3天宣布改期，旅游行程全打乱，订的机票、饭店恐怕都无法退费。想说早点考完，跟同学出去玩，但是现在变没办法，后要再继续看，再多几天好像也就差不多。没办法，台风来的话，安全比较重要，比较担心会影响到后面旅游的规划。一考完隔天就马上出国。部分考生需要跨区应试，如今饭店住宿都得重订，影响不止考生、监考以及事务人员，也得跟着考试日期做课务调整、公假等问题。原住地的地方因为停班停课，它有这个额外的交通费用或者是住宿需求，都可以检具呢向大考中心提出住的这个申请。虽然考试延期，不过大考中心表示，公告的应试号码与考试地点都不变。考量到台风过后的环境整理清洁，考生如要查看市场，只开放在周日下午4点到6点前。提醒考生留意最新公告，以免影响自身权益。记者陈时炼、郑成炫、林曼屋台北采访报道。好，在8威台风来势汹汹，那么针对在整个大台北地区，我们可以看到，那么包含了在直接影响到的就是北台湾了。那北台县市侵袭非常的高，台北市长蒋万安就预估最接近的时间点会是在周5的晚间11点到周6下午2点钟。在这个气象团队预估平地可能会出现10到13级的强阵风，时雨量20到50毫米。所以呢，是不是会停班停课？蒋万安就说了，目前就是按照停班课的标准做决定，也就是基北北桃一起讨论，前天晚上8点会来公布是不是会放假。好，那也表示严阵以待。气象团队预测这一次的台风，相当于2015年苏烈台风所造成的灾情是非常的严重。上一次苏烈台风倒了3000多棵路树，所以我们这几天不断的召集会议。所以，包括日前我也特别请包括副秘书长以及研考会去实际的到各个我们相关准备的地方去做抽查。那我们了解，我们在这几天进行的各项相关准备工作，也务必要确实落实到位。同时，我们也即刻的针对相关灾后复原的工作跟计划，拟定了相关的 SOP。我们做最坏打算，做最万全的准备。我们严阵以待，因为这一次可以说是超级强台，可能要侵袭台湾北部地区，所以我想我们也会根据目前最新的预测，
针对可能易淹水的地方，以及这一次带来的强风豪雨，我们严阵以待。我也再次强调，我们目前就是依据现在停班课的标准来做相关的决定。那当然，我们也依照过去的经验，跟基北、北桃各县市来共同讨论，因为这一切都是要到届时台风确实登陆可能造成的灾情，要做一个重整的评估跟判断。那当然也会依照这一次强台来袭，那针对其他县市不同区域可能造成的灾情跟影响，大家要交换意见。根据过去的惯例，我们是在前一天晚上的8点前，我们先跟各县市讨论、交换意见、重整评估。那当然宣布以后，基本上过去惯例，台北市我们一般还是会以整天为原则，除非有非常特殊的情况。当然，一切都是还要看届时整个台风的动态，以及造成的风势、雨势的情形，以及可能影响的区域来做决定。8位台风来势汹汹，全台各县市都在进行防灾的准备。当然，台北市呢也是关注的焦点。立法委员王玉敏认为，在面对天灾的时候，民进党政府满脑子只有政治算计，要怎么样利用台风的议题来斗争台北市长蒋万安，实在是很不道德。带你们了解。台风是天灾哈，天灾之前其实是不分颜色的，大家其实是都会受到影响的。那如果民进党的算计哈，就是要把它来炒作，然后甚至转移独有的焦点了，我觉得这是非常的不道德哈。赖总统他在一个公庙场合在讲内湖的淹水，在指责蒋万安，对，你就知道他在做什么盘算嘛哈。他们现在满脑子只有选举跟政治。卓荣泰呢，他去到这个气象署，讲的就是说我住内湖，我是受灾户。中央内政部，然后呢经济部，他们又刻意呢大队人马又到了台北市的内湖，又到内湖去考察说检视相关的准备有没有做好。那这一连串的动作都是在压力给谁？给蒋万安。不过我觉得蒋万安他最近的表现很好哈，他的回应就是说我们严阵以待。我觉得这句话很漂亮。在天灾面前，地方首长我们就是严阵以待啊。他应该要多加一句啊，就是说在面对这么巨大的台风我希望中央跟地方一起合作，我们一起严阵以待。因为别忘了，中央灾害防救法主管机关是内政部，他们也不要太算计说一定都可以推给地方。大家好，我是主播林家远。生活压力大，失眠、浅眠是现代人常见的烦恼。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现在进一步推出晚安加强版，添加水染伽马、色氨酸、茶氨酸、香蜂草4大天然草本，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保养，身体轻松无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输入推荐码有额外折扣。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基础版、晚安加强版，新包装改版，内容不变，抽取更方便，要吃就吃最好。